我们要谈一个比较深奥的问题，那就是佛和菩萨的度众生究竟有什么差别呢？还没有成佛以前的菩萨都要度众生，所以呢有众生可度，但是成佛以后便没有众生可以度了，因为佛经中说佛度尽一切众生，而实无一众生得度。那么究竟佛跟菩萨的度众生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开始。因为一般的人呢，对于佛与菩萨都弄不清楚，还什么问到关心到什么菩萨度众生和佛度众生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所以这个问题问得蛮深刻。但是呢，我也可以趁这个机会呢，向诸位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做佛，什么叫做菩萨。佛呢，是从菩萨的阶段而完成，经过菩萨的阶段之后，功德圆满呢，就成为佛。那么菩萨是什么意思？菩萨在中文的翻译呢，叫觉有情，是自觉觉他，这个叫做菩萨。自己有智慧，同时帮助众生也得智慧，自己离烦恼，也帮助众生呢离烦恼，这是菩萨。自己不受世间的任何的环境呢所诱惑、所困扰，也帮助众生呢能够不受世间的环境打击、诱惑、困扰，这就是菩萨。菩萨本身呢，因为自己呢已经不为自私自利而做任何事，所以叫做自觉。同时呢，也不为任何自己的利益呢来对众生，这是帮助众生，所以叫做觉他。但是这个菩萨也是不容易的，不是说一天能够成为菩萨，菩萨也是从凡夫开始的，所以有初发性的菩萨，有呢这个已经解脱的，已经成为圣人的菩萨。那么初发性的菩萨还是凡夫，还是有七情六欲，样样都有。不过呢，他们的已经发了菩萨愿了，要度众生，要断烦恼，要成佛。那么菩萨之所以成为菩萨，他一定要发菩提心。这个发菩提心的意思就是要准备成佛。要准备成佛的人，必须要学菩萨的行为。什么行为？菩萨的心理行为，菩萨的语言行为，菩萨的身体的行为。以菩萨的行为来自利利他，同时自利又利他，甚至于以利他来作为自利，这叫做菩萨。因此如果做了菩萨，一定度众生的。如果菩萨而不度众生，他不叫菩萨，这是叫自私鬼。所以修学佛法而已经发了菩提心，他要不断地提醒自己，要放下自我，成就众生，那一定是广度众生，广结善缘。但是因为菩萨还没有成佛，所以他是有我有众生的，自己发愿要度众生，度了众生，自己觉得是度了众生了。用什么度众生？用佛法度众生，是有佛法的，也有佛法，也有自我，也有众生，这个三样全部都有。不过呢，他不是为了自利而来度众生，就是为了度众生而度众生，这叫做菩萨。可是佛呢？佛度众生是度尽众生而不以为有众生可度。
因为已经功德圆满的人呢，无所缺少，无所追求，他福德智慧已经圆满了，已经圆满的，再加上去也加不上去，你再加什么东西进去，也是就是这个样子，已经圆满了的人，因此在佛的心中有没有众生？他自己就是众生，所有一切众生就是他，他就是佛，所有一切佛也就是他，他跟一切佛无二无别，跟一切众生不分彼此，所以呢，度了众生，他也没认为自己已经度了众生，因为呀，这是已经是不分彼此的，而度完众生之后，他没觉得众生可度，众生自度不是佛度，众生自修不是佛来给他们帮他们修行。那在佛的面前有没有众生？有，佛也知道有众生，要不然的话，释迦牟尼佛成佛以后，为什么不对树讲话说法，不对泥巴讲话，而对人讲话，而到处去找到善根成熟了的众生，来给他们用佛法开导，使得他们离苦得乐，而得解脱，而证圣果。所以他自己本身不是说是这个成佛以后的人就变成一个白痴，就变成一张白纸，变成了一块木头，变成了一颗石头，不是的，他的智慧无限，他的慈悲无限，慈悲和智慧都是圆满了的人。所以你只要见到了佛，就是你有运气了啦，你就遇到了全部的慈悲，全部的智慧。看看你的善根够不够，你的善根够，遇到了佛，马上就被佛所影响感化，而自己的解脱。如果这个自己的福德不够，善根不够，见到了佛也很好，至少佛不会伤害你，不会因为你见到了佛你倒霉了，不会。所以是呢，佛自己是已经证得无我的。所以心经里边讲什么？无智也无得。智，佛是大智大慧的人，大慈大悲的人。那么佛度众生跟菩萨度众生所不同的地方，一个是有对象的，一个是没有对象的，一个呢还是说有众生可度的，一个呢说是没有众生可度的。